各位电视客，玉凤，现在有个事情，我又看不懂了。现在外交部去控告徐小新，现在有人讲，那是北检接手，北检接手不是高检就代表他不是国家机密。如果不是国家机密，他根本就告不成。可是。 如果一个告不成的案子，现在看起来是外交部档案出手了，外交部很早在已经无招线，无招线常常搞不清楚状况嘛。好，那无招线，可是无招线讲说他有跟院长讲哦，代表院子同意哦，而且这个院同意，府会不会知道？府也会知道，就府院都同意。今天连党部、民进党，那民进党现在谁当家？是赖清德当家，代表府院党全部的追杀徐小新。那如果这个案子根本就是一个空包弹，完全打不下去。 那不就很丢脸吗？对，现在来讲的话，我们要看一件事情，就是当这个绿营的府院党一起弄下去之后呢，府院党都出手了，那个脚下去的力道是非常的狠的。我已经闻到那个血腥味，你闻到了，我闻到的血腥味，你直接看哦，民进党的脸书，然后直接告诉大家出事了，小心。它的重点是什么？ 法律红线、知法犯法、玩法弄法，为什么民进党的脸书是压在最后一压？为什么？因为它让你前面先去，因为前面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你外交部本来你机关就有机关的尊严嘛，你在部长被质询，然后你这个机密我就先告了再说，反正够不够的成再说。但是呢，民进党用这个党的力量来讲的话，他就表示说他征询过。 法律意见有吗？知道说这件事情，可是国民党不是说告不成吗？其实那真的是，他们可能不是那么清楚。简单来讲，今天来说的话，如果他真的认为你是二审才可以去做的事情，比如说内乱、外患、外交国防，那你就是二审去处理嘛。今天一审的北检愿意我一接给乱了，这个我来处理，这个我来办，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什么？代表他有十足的把握。现在来说，大家都想要在赖清德。 总统面前表现一下，所以你的看法跟别人完全不一样。别人讲说那是二审，那是高分院的事情，那你今天一审拿来凑什么热闹？那一审来你根本就是不可能告成。你说如果这种案子一审敢揽下来，特别是北检敢揽下来。 就有问题了。大家有看过北检，然后呢，主动去分案，主动揽下来之后，告诉你说，误会一场。 你的脸要放哪里？所以呢，这件事情来讲的话，其实大家要看的事情，以办案来说的话，要看时间地点。现在时间逼近520，那你现在来说的话，你是不是要赶快弄出一个绩效来？我们讲过很多次，柯文哲的事情要加快速度，可是柯文哲的案子因为牵涉太庞大了，这个骨头很硬，要啃下去哦。这个要叫廉政署一起想办法，大家来帮忙的。但是徐小新这个案子。 这个太简单了，这个很简单，这个太简单，太清楚了。我们先告诉大家一件事情：检察官办案要看法条能不能用，泄露这个国防以外的机密。好，那这个法条有了，对不对？要件该不该当？要件也该当了，他已经泄露了，他已经拿出来了。不管杰克，可是他讲说秘密是你随便盖的，而且那个杰克早就已经公布内容了。在这个东西来讲，在地检署上来讲的话，检察官只看要件，我认定的。 这个东西是不是密？你要看谁发文的，外交部发文的，谁受文？徐小新他自己拿到的，外交部说是密，懂，他就是密，你不高兴，你去想办法叫外交部解密。但是呢，他说他是密的时候，大家想一想，在侦查庭上面，检察官请了两边都来了，好，这个是不是密？徐小新，你说这不是密啊？这个捷克期刊上都有啦。但是这个东西重要吗？不重要。 外交部的人员、外交部的法律师，假如说这个就是密件，对我们而言，以国家角度来说，这个就是密件。检察官只要揭露这一个，因为他是发文的人啊，但这个东西重要吗？不重要。外交部的人员、外交部的法律师，假如说这个就是密件，检察官只要揭露这一个，因为他是发文的人啊，但这个东西就还就是密件啊。所以太简单了啦，现在来讲的话，北检一直想要表现，结果没想到徐小新非常非常懂一头撞上来了。所以你看到这件事，恐怖是北检主动揽这条线，对，揽下来之后呢，然后呢，徐小新你自己主动撞上来，然后呢，这个东西就在这手上了。我们要跟大家讲一件很可怕的一个事情，这个东西是三年以下，有期徒刑，会不会起诉？我觉得起诉的几率非常高。好，那起诉之后呢，你到了这个，所以现在很多国民党讲说，你既然是北检揽下来，北检揽下
只有一条路哦，他就是要承认说我是过失，我不知道这个是密，哎，那他的政治生命就结束了。他不是不服就干，生死看淡吗？可是徐院长说，我一定硬干到底啊，硬干到底，那三年以下代表什么意思？会关呢、欸？这个会关呢、欸？这个东西来讲的话，他立委就是四年的任期，你这样子尬，你这样子尬，你起诉，然后送到北院，这样子如果真的被认定有罪的话，所以这件事有这么严重？这件事非常严重啊，最严重。那为什么国民党讲的云淡风轻？最严，我觉得他们可能搞不清楚状况。最严重的是。北检跟北院，如果院检他们对法律见解是一致的话，啊，准备要去哪里？准备要交给地检署的执行官，要进去关呢、欸？可是不是讲说以前有类似这样子公布所谓的机密内容的吗？在过去的话，黄国昌最喜欢拿东西出来讲，这个东西太离谱了。可是你看哦，他不管怎么离谱，他的手都把它握得很紧，没有让后内页跑出来，他就是怎么样？只有封面，他就是封头，他就是封面而已啊。然后呢，柯志恩也曾经把这个书函的封面，然后这个是谁呢？这个是徐永明。他们其实你只能做的事情就是这个封面，你这样子喊一喊，真的太离谱了，大家就算了。但是当你把内页拿出来的时候，你就是不管一步或是全部。密件就是密件，这也要看到人家要不要对付你。对，当你今天来讲的话，这一个脸书出来的意思就表示什么？这表示赖的意志已经出来了。你前这是赖的意志，对，你前面先行，我后面已经压上阵了。压上阵之后，你想想看，大家看到这个东西就知道，老板被给你处理啊，被给你处理啊。这是赖的意志，对，这是赖的意志，被给你处理了。你觉得北检给他不起诉，这个合理吗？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困难。有什么严重？这非常严重，这恐怕是要关的。好，所以喂，所以我就觉得，大家就讲的云淡风轻，你讲到这个，只要是。北检出手，第一检出手，那根本不是机密，不是机密，这个密是跟你乱盖的，就像你要掩盖一些事实，没事的。可是真的像玉峰讲的，而且像你了解的，这事情是可大可小的。啊，这个应该是这样讲哈，因为很多议题大家有很多种不同的看法，但我必须说哈，这个议题在礼拜三的时候，我在我们关键时刻都已经完全定掉了，而且我发现我所讲的事后再检视完全是正确的，我给大家看哈。因为大家都误解了说这个不是国防机密，从头到尾没有人讲他是国防机密，虽然他是国防外交委员会的委员，他收到的那一份外交部给所有立委的那一份机密文书，对不对？虽然他只是公务机密，不是国防机密，也不是国家机密，所以宝杰哥你要知道，从头到尾我看到很多人都搞错了，这个哪里算是什么国家机密保护法什么七年以下，不是，刚刚玉峰告诉你的，直接外交部所挑的就是刑法第132条的第一项，也就是当公务员他拿到了一个这个机密的文件，不管他是哪一种等级的密，当他有拿到这个东西的时候，他不可以泄露或交付给其他人，他交付给其他人，所以我刚才讲嘛，今天如果假设任何的公家机关里面有一个牲口龙看不过去，我的长官违法乱纪，我把公文偷偷丢给那个立法委员，请他去开记者会提报的时候，我就犯了这一条，因为我把东西交给别人。但是巧心这次的问题在于说，公文本身就是他所有啊，所以他可以质询公文的内容，他可以，因为他是立法委员，他可以问啊，他当着陈建仁问，他当着吴钊燮问，破口大骂或质疑说钱资怎么用都可以，很多的立委都是这么做的。这其一，你在正确的场合去做质询；第二个，你在立法院问，言论免责权根本就来不到这条，谁告你啊？告了以后还对不对？自己就打脸了。第三个，如果、很多人在讲说这个外交部乱弄密，我要听他的，你不要听他的，外交部乱搞密，你就直接开记者会讲说这份文件很怪。根本不应该是密，我们要监督我们为什么把钱弄去捷克，再透过捷克去乌克兰，为什么不用去乌克兰？然后外交部就要出来解释了，开秘密会议或者是直接把密给撤掉了，你都不会触法啊。但是你今天就把你手上这个东西啊，老杰哥，你现在看这个画面，他还有去上有台的那个直播节目，第一次拿出来是在节目当中。好，那回过头来，外交部的调法师他在告的时候他讲什么？老杰哥，刚那一张，刚前面看那一张，他讲说今天徐小新立法委员。他是在媒体前公开文件，有没有？人家就是抓你这一点啊，你在里面讲一百句话，我都不理你啊。你今天跑到媒体前拿出那一份的时候，就落实了132条第一项了。那我知道很多人支持徐小新，国民党现在所有人都爬出来站队，大家都要上车啊，不听小新的还要被这个选民给骂说你为什么不听，你是背骨。所以国民党现在通通都上车，可是民进党没有再给你管这一套的。政治攻防就是把现在目前仇恨值在绿营选民当中仇恨值最高的打下去就对了。所以这叫政治上的攻防，他仇恨值有这么高？他现在在绿营选民当中仇恨值最高嘛，每天只要讲他的时候，反而好像团结了那个哈民进党。虽然在立法院现在不是多数，常常表决都不过，一讲到徐小新就大家同仇敌忾，他要一个出口，整个都嗨起来了。好，不要保持，因为这是政治的领域啦。
好，这个不好意思，我讲一个政治领域以外的事，好不好？今天陈永康，国民党的立委，他在立法院当中也根据那个哈，就是要修法，是不是可以把悔过当成是惩戒陆海空军的军人这件事情？哎，他支持了民进党跟行政院的版本，他没有支持徐小新的版本。那后来他回答，他就经记者问他说：“你是这样，你是呛小新吗？你要当下一位吗？”他说：“不是。”他说：“国家的利益在政党的利益之上。”他觉得他身为一个海军上将，他认为说悔过他还是支持的，所以又刚好跟小新的这个看法又相左了。他说：“我没有要呛徐小新委员，可是我认为应该是这样。”好，把这个拉回来，国防跟外交本来就没有政党的问题啊。今天小新踩的线是他把外交的机密文件、机密的文书给公布了。那这个事情其实基本上我不知道中间选民怎么想，因为接下来选举还要到2026还很久啊。可是民进党显然认为这个事情是犯众怒的，不但胜利权利的民众不会接受，他们现在认定中间选民也不会接受。你可以骂外交部，可是你不要拿公文嘛。你可以质疑，但你不要公布机密嘛。所以也看了这一条，他确实这么做才会叫这个调法是直接去告。那我刚刚有讲了，大家有讲说已经泄露的机密就不算机密了，对不对？大家知道谈这一点嘛。所以杰克不是有个期刊吗？我也会看的，我不是不会看的、啊。宝杰克，我跟你讲，这个立论基础也在提告之前就知道了，不是说提告之后，因为我看到很多人讲说啊，因为已经知道杰克以后，吴钊燮就说了，吴钊燮就上我节目来讲了，他哪里说？他完全认为这个事情是两回事。就我刚刚讲的，宝杰克，你看，因为杰克的外交期刊有公布这件事情。对外交部来讲完全不是问题，因为把这个我给你看，去年的12月1号，我们外交部自己也公布这件事啊，我们外交部也跟大家讲有这个合作计划啊，把钱给捷克，然后再交给这个乌克兰，只是他没有讲那个细节金额没有而已。但是这个计划是公布在12月1号的外交部的网站，还有这个次长出来开记者会，所以外交部说我们也没有隐藏这件事情，可是细节在机密文件当中。那机密文件我们发给所有的委员可以查照以后来询问，我们可以开秘密会议，但是他没有想到。就是有一个委员把这个东西拿出来以后，当然他仇恨值也高。今天换成是陈永康啦，我刚刚讲陈永康这样做，他可能讲报告委员，这不汤哦，请你把它收回来，可能不一定会告，但刚好又是徐小新，所以国家的一个利益在这边一个大帽子，好，爱国者，然后呢，再加上说刚好仇恨值特别高，所以赖清德主席兼总统当选人显然已经下令党这个府院党同时出手嘛。所以说，今天民进党居然连发了3篇来攻击这件事情，而且用词比一次更强烈。现在刚刚讲到。现在是行政院已经确定了，行政院敢做这个东西，一定跟府通报了。现在是府院加上党，而现在这个党后面很清楚的，你还可以讲说，哎，会不会是蔡英文故意留一个饼，然后故意让你和赖清德那个难收拾？是赖清德也同意了，清理战场，而且做出市场区隔。宝杰克，府院党同时出手哦，因为吴钊燮讲说他问过总统府，所以蔡总统支持他。院的话呢，陈建仁院长，我昨天刚好也访问陈建仁院长，他也支持他。然后呢，吴钊燮讲说，我今天要就是国安会秘书长，可是这种情不能忍，我们告他。现在呢，连党，民进党都出来说，对不对？徐小新这个已经出事了，一定要把他告到底，毫无悔意，所以一定要起诉他。那在这样的压力之下，现在谁执政，谁马上当总统？赖清德下礼拜就当总统了，他都写成这样的，府院党都出手了，你说有可能不起诉吗？一定起诉，起诉之后。法官新政或法官调查就会说啊，这个也还好，没有什么特别的的这个，他可能不一定判很重，因为是3年以下。观众朋友，这不是7年以下的这个国家机密保护法的罪，是3年以下的刑法132条第一项的公务员交付或泄露机密文书，写在这边嘛，很清楚了。所以他不是很重的罪，可是他确实有那个犯行。然后他又一直讲，他这个图是什么，你知道吗？宝杰克拿出来那个东西叫犯意，因为那个叫犯行，对不对？就是说你有拿出个东西。今天这张图，导播你看一下，今天民进党做这张图，他要干嘛？他在暗示法官，你要注意这位徐小新委员，他有犯意，因为他做这个事情之后，我们已经告诉你不行了，他还要一直讲说，我还要继续，所以这个表示说他毫无悔改，有没有？毫无悔意，所以他们就是说犯行犯意都落实的状况之下，之后根据这一条不判他这个不起诉他，看起来是绝不可能。好，吴董，你曾经讲过赖清德只有40%的选票，40%的选票他可以在等于说当4年。他可以稳稳的过50%吗？那是一个大问号。而且现在以整个国内外的一个情势，他可以有很大的作用吗？可能也是一个大问号。可以说他最能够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拔刀，然后开始杀杀杀杀杀，现在已经闻到那个杀的味道了。不，民进党中央写脸书哈，直接在这个修理这个徐小新啊。我觉得这民进党的这个文宣部啊，这个不能直接就讲是赖清德，不能吗？不会的，赖清德还管你徐小新干什么呢？这他没有去挡这个事情，我同意啦。那杀个徐小新有什么关系呢？就反正你立法委员那么多，对不对？他更想杀傅昆萁嘞。
傅昆萁在后面，你看来还会再出事情，所以民进党一定是有锁定几个要攻击的目标。有锁定了。当然了，现在这个气氛就是国民两党是进入一个斗争状态，在立院很简单嘛，一定要把你的立法院整个的优势，所谓的数量优势彻底摧毁嘛。这个民进党一定要干的事，那民进党靠什么东西呢？就靠它的质量优势嘛，靠它的战力嘛。靠他的外围嘛，他的侧翼嘛，所以他侧翼跟外围力量确实大嘛，那民进党的下手很狠嘛，很重嘛，这都没有问题啊。但是问题是国民党嘛，因为我昨天徐小新上我节目，我就跟他讲，我说你明天就去告吴钊燮嘛，他告你，你告他，对不对？就跟上次我在新竹不是被人家告一个什么妨碍选罢法？对。柯建铭的吼啊告我，对不对？那那个检察官多积极啊。4天给我发传票，我第5天我就去告对方了。我说管不了你了，对不对？就跟他硬干嘛。但是国民党问题是我为什么敢硬干？因为我认为我后面有庞大的民意做基础，敢跟你硬干嘛？那为什么徐小新今天会变得那么脆弱不堪呢？为什么他们敢打徐小新打成这个样子呢？徐小新就要反过来检讨嘛。我昨天跟他讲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啊，你现在的声量很大，对不对？但如果你的重量不够啊，你的分量不够啊，你没立法委员要经营的不是你声量嘛，要经营的影响力嘛。哦，你影响力不够，大家都赶紧闪嘛，大家开始落井下石一大堆。你现在国民党有挺他吗？没有吗？没有啦。国民党朱立伦是我看到最那个党主席嘛，有这种事情你就跳出来打成男女对决，你这个朱立伦就拿到了立法院主导权嘛。朱立伦软趴趴的嘛，什么都不敢打，问题也搞不清楚。我看到蓝军，我平常不看电视的，这个就这个议题，我特别看一下蓝军的一些电视节目，也是抓不到要害嘛，准备的资料都比我少，都不看报纸，也不看外媒，也不看这个。他直接打吴钊燮。这当然是不是、啊、这个事情是台湾跟捷克的关系处理的不理想，所以才造成很多后遗症。那这个是个上层结构要去讨论的事情。那你徐小英谈的是，我当然不赞成徐小英的做法。为什么？我一天到晚爆料，你有看过我拿过政府公文书出来爆料吗？没有，我哪那么笨啊？这么笨的要死嘛。所以这是很笨的。对，那你看我爆料到现在为止，结果怎么样？多少人中箭下马？苏贞昌活生生就被我弄了一个，对吧？他买 PNT 贵20亿啊，国人皆知啊。对不对？我们干这一行要有专业的，要有知识，要有知识含量才能干。国民党就是没有这个智慧，没有这个智库在挺他嘛。那小英为什么理由不知道？因为我昨天有问他，所以我跟他讲最快的方法就是你应该今天就告他，因为吴钊燮这个人经不起告的，在民进党人缘坏透了嘛。今天你是把逼到，你在一个正常的外交部长到立法院质询。会说委员你告我，委员你告我，这个有那个样子吗？没有，有部长的样子吗？没有。然后还有讲，连这样的国民党都对付不了。对呀、啊，就是你自己，你就故意要闹事，一天到晚口嘴巴里面，一天到晚他每外交部长变成国防部长嘛，他每天要谈中国，你要干脆外交部长中国来打压我们是正常的，那做外交部长中国被给人怕，这个是基本条件。我要赢你嘛？可是徐小英敢不敢告？不敢吗？今天没有告嘛？今天没有告就不敢告了嘛？你不敢告，人家就二楼对着来了嘛？今天就是两军对阵，我比你强，比你硬，就把你压过去了嘛？徐小英这个底气不够，然后搞得变成越来越变成一个口水话，那不是立法委员的好相子。走，我看了。整个国家机器动起来了，北检动起来，还有廉政署也动起来。现在不只针对徐小新，更重要的那把大刀砍向谁？砍向了柯文哲。砍向柯文哲，你讲说，哎，他开始动了没有？今天从一个征兆，你可以看他们已经动了，而且已经开始收集完整了。今天游淑慧也就在我们现场里面，他就讲，直接问台北市政风处长，因为我们知道你跟市政府有任何业务往来的人，请托关说或者是任何影业，你都要登录叫做廉政登录。以前柯文哲不讲他所有东西都公开透明吗？那他就问说，那以前清华城跟这个所谓的沈庆金的这个见面有没有廉政登录？我觉得政风处长讲得很妙，他说我们看到的是没有。对，没错，没有，就代表你问我就说没有，代表我已经查过了。那说那你要交出去，他有，
我们都已经交到廉政署了。对，没错。事实上，从这个蛛丝马迹就知道说，事实上现在这个案子已经如火如荼进行之中。那苏文议员问他，就是说，哎，我们这个如果跟这些相关人士见面的话，要登录啊？那登录的话，请问你有没有登录啊？因为他就说沈这个柯文哲跟沈晶晶见面啊，应该是不是有没有见面啊？有没有这样做？有没有登录啊？就没目前呢，我们政风处的回答是说，我们这边看到的是没有，反正就是没有这些东西。而且相关的资料来说的话，他们也证实说已经交到这个相关的这个单位去了。好，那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因为说实在，因为我们目前看到的公文是这个柯文哲的确因为交办了之后，他有说赶快去办这件事情，所以他为什么要去办这件事情？那一定中间有一个见面吧，不然他怎么会去推动这些事情吗？那所以从这些公文的往来，你可以证明说他是不是应该有见过沈庆金的这个状况？不是，而且连他以前文宣部主任柯议员都讲哦，是他说坐在以前在柯市府办过市长办公室的人都知道，对，沈庆金常常看到，对，没错。像这个小牛的爆料里面就这样说嘛。市长现在也很多，这个目前都很多人都说，哎，在以前的市长室的时候呢，大概约莫七点之后呢，这柯文哲就会叫这个啊，你也在下班啊啦。那表面上来说当然是体恤人家，但是问题是什么？他不希望有太多外人知道说，哎，我跟谁见面。那听说那里面来说是真的蛮精彩的、啊，哎，我有朋友呢也是那时候去见过柯文哲，真假的？对，很多事情的话就是那个时候特定时间可以去见柯文哲，那这些。哎、欸，当然都不在这个所谓，我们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有发生这样一件事情。不是，而且我觉得柯议员讲的很妙，他说会面的次数，相信超过一只手。手指头可以算出来的，所以至少是五次以上。对，没错。实际上为什么这样说呢？我觉得也不意外啦。为什么？因为事实上以沈庆金的案子来讲的话，实际上他当然会像苏慧议员在这个地方，他为什么要告诉慧议员？因为第一个很简单嘛，他过去一段时间来说，他卡了他多少案子？在过去郝龙斌的时代里面，对不对？我明明双子星是第二顺位，你也不要让我做。然后另外这个金华城案子，你也卡我卡那么久，所以我觉得以沈庆金他刚上台看到新市长的时候，他会怎么做？他一定是赶快去拜访，这个两个案子都让我过，我能不能做的话，我马上就翻过身来嘛。所以那加上小牛又说，哎，对啊，他自己说的哦，他见面的次数已经超过一只手能数得出来的这状况哦。那他跟沈庆金好的关系，他说这好像大家都知道这样。那的确也是啦，事实上沈庆金的很多案子里面，柯文哲都会去嘛，包括金华广场的这个动图等等，很多他都去嘛，而且他还称赞沈庆金啊。所以他们两个，可是他还讲说，我怎么可能图立国民党的中常委？而且这样讲的话，并不代表你不会啊。他事实证明就是这样做嘛。好，那我觉得事实上这个目前对柯文哲来说，有几个事情大家可能也要留意一下。第一个就是关于台资光这个案子，台资光这个案子，他不是说，哎，柯文哲就说，那你就去把这个案子把这个合约终止啊。就现在蒋万安真的就这样做了，他把他这个当初柯文哲跟这个台资光签的一个子约，跟警察局的这个子约，把它取消掉。那取消掉之后，结果没想到台资光现在就回稳。他因为什么？因为蒋万安是说，那我们回到原本的1761块这样子啊，就没想到台资光说不行。我们费率要2100块，所以现在等于双方真的就要打官司。这个等于是这件事情，当时柯文哲惹出来，哎，现在蒋万安开始准备把这个案子给他退掉了。退掉之后，现在可能跟台资光会有一个这个所谓互相交锋的这个往来哦。还有另外一件事就是什么？我们知道事实上这件就是 T17跟 T18这件事情来说啊，因为现在新售想要卖。新硕他认为说啊，我这个 BOT 案我把它完全卖掉了，那这对不对？我想要这样做。那今天的这个民进党的议员林仁峰就说，哎，是不是新硕的副总有来蒋万安市府拜托，就说，哎，我们现在要怎么把这些土地移转的这个过程？那是这个法务局就说，这个当天呢没有这个府级的这个官员出席，那强的内容是契约有关于地上移转的这个状况，所以显见是什么？现在新光的确新硕的确是想把这个土地呢，看能不能做怎样的移转。要卖掉，因为要卖啊！我跟他讲，因为这牵扯到这个新的这个新售，他不想再出钱，吴东亮不想出钱，他想把它卖掉。那想要卖掉的时候，这个必须要有什么？必须要有市政府的同意。所以等于说，现在这个案子来说的话，哎，这个已经这个他们跟市政府开始在接触了。那市政府怎么去处理这个案子？这也攸关到哎，接下来因为这一件事情的处理也牵扯到之前的地上权的这个案子。所以我就讲嘛，哎，当初柯文哲留下来的烂摊子，现在蒋万安一个一个要处理啊。那一个一个处理来说的话，未来会不会爆出更多的市政呢？当然我们就等着看了。好，福伟，当然今天大家也知道，蒋万安今天市议会的这个专业小组开会了，也找了市长来这个咨询。至于你们。今天的关键是，哎，台资光卡住了。台资光的态度很强硬呢，你一定要照我的2100块，我一毛都不能少。不但是一毛都不能少，你如果不能限时给我钱的话，我还算你利息。
对，台资光为什么可以这么强硬、这么阿爸哈？就是他手上有一个前皇哈给的这个尚方宝剑啊。为什么台资光的母约是郝龙斌郝市长签的，政府零出资 BOT 的契约？但问题是，郝市长之后的柯文哲市长跟他签订了一个超越母约的费率。本来母约上面签订说，不管你以后是哪一个市长哈，所有永远的费率都要低于当年中华电信的95折。如果说台资光今天遵守母约的费率这个精神的话，那大家都不威，因为他永远都比中华电信低嘛。我们议员也不会叫说，哎呀，你不要跟台资光签，你去签比较贵的中华电信。但是偏偏第一年台资光一部件好，第一年可以供应市府是106年。柯文哲就马上同意台资光的说法，说：“哎呀，警察局的是专线哦，是比较特别，他要稳定，他要什么 ？Anyway， 就给他了一个超越母约的这个专案协议的费率。从此，台资光就拿着这个母约的这个子约的协议，每一年就给台北市政府 charge 了一个特别贵的钱。”好，那我现在非常好奇是，如果现在蒋万安要硬起来了。硬起来还能硬吗？以前说不能硬是因为我没有备援系统，我很担心你被这个所谓的断线。现在难道不怕吗？蒋万安真的治得了台智光吗？所以这就是一个很荒谬的状况哈。柯文哲说他很讨厌台智光，他被台智光绑架。但是我就问一句话：过去8年为什么你不建立备援系统？你如果过去8年建立了，现在不就蒋万安可收可放吗？就是因为过去8年那蒋万安建立了没？我们现在就要建立啊！就算是现在建立很仓促。但是总比永远不建立的好吧？那什么时候开始建立呢？直到今年的1月，我在议会直接从议会要求说市府要建立，所以我就想问柯文哲两件事哈：你要求蒋万安解约，你当年8年为什么不解约？第二个，如果你不喜欢台智光，为什么你这8年都不帮台北市警察局建立备援系统？我们刚刚说哈，柯市府有很多案件，今天所有出事的案件。最后我们追根究底哦，你所有的决策策略哦，几乎都是一个是厂商建议。北市科为什么会降价？为什么会拆标？厂商建议。中工的这个低果菜市场为什么减项招标？厂商建议。南港转运站的 BOT 为什么流标以后降价？厂商建议。所有的东西都厂商。金华城容积奖励怎么创设出来的？厂商建议。你柯文哲什么时候变成一个这么好摆布的市长？你什么都不会，哎呀，厂商建议我就照着做。好，所以你今天在市议会里面问到两个关键的问题。第一个关键的问题是你问了政风处长，也就是原来你在市政府有业务往来的业者，你要请托官说或者参议，你都要有一个廉政登录。可你讲说柯文哲跟沈晶晶的廉政是完全没有，哎，政风处说完全没有。你另外又问了一个问题是说。证明市长是有一个请托官说案交办到都发局的手上，是以交办单而且有文号管制的请托官说案，所以这个就证明金华城的所谓的这个所谓的刚刚讲的都市计划或者这个容积率的变更，是市长是的有一个请托官说案，是当时金华城给了柯文哲、黄珊珊、彭振声、收文哲这三个人一个陈情信。然后由柯文哲以市长室而且他合章的交办单交办给都发局去处理。我今天问了另外一个问题，这个交办单这个信件是用邮寄来的还是沈庆清亲持的？结果不知道，因为没有登录啊。哎，这就不一样了。你如果是邮件，不是你有？如果是邮寄来的，一定有收发。如果是邮寄来的，我过去处理的案例就是会连邮件的信封一起订在一起，啊，按照公文处理是要这样处理的。对啊，连信封都收发系统一定要有啊。如果说他不是邮件寄来的，哎，那就是沈庆金跟柯文哲面对面的时候，哎，老兄，赶快处理起来啦！哦，这容积率拢啊处理这么多，这没有信封。哎，如果是面对面，然后柯文哲说好啦，我等你赶紧处理了，这算不算私相授受？因为你没有跟廉政登录，廉政登录。而且现场没有都发局的人在啊，你自己收了以后，然后压下去，让都发局的人签上来处理，哎，可以这个样子吗？如果这样子的话，谁都要去跟市长当好朋友啊。我们去看过去柯文哲8年就是四招啊，他上任以后先立威、整肃，然后怀柔收编。你看他一开始打的5大案里面，先打3创，把
郭台铭打了必须要跟他低头，把蔡明忠打的必须要把他请到家里说我失眠，你帮我看看病好不好。台新也把他请到阳明山的山上去，沈庆金也跟他多次见面，连当年美和市的林荣显都跟他在和解之前密会。所以柯文哲，你跟财团的距离如此之接近，如此之密室，那你今天怎么对我们说明公开呢？以前常常讲柯文哲最喜欢标榜是我这所有事情都是公开透明，公开透明一个还讲说，我属下所有的人，你在跟任何人吃饭的时候，你都要给我填单子，都要交代人事实地物。结果今天问到了说，问郑丰柱说，你今天跟这些财团的人见面的时候，你有没有做廉政登录？后来我才知道，廉政登录是连政风人员都要在旁边的，真的什么都没有吗？宝杰哥，现在柯文哲面对的三大案、三个大麻烦，怎么现在还有第四案？那确实他在法律上、在政治上、还有在人设上有遇到大麻烦。这一次总统大选证明了他，民众党这样，我们有一说一啦，哈，理性、务实、科学，他没有做到嘛。如果理性的话呢，他就会知道说自己哪里还不够；如果科学，他就会相信民调，看他都不信。那最后呢，他还是输了，不愿意当第二名。最后有机会赢，他没赢，哈。好，这个是选举过程当中他讲的口号，后来没做到。但是大家都记得以前柯文哲在台北市的时候，他赢了连胜文、连丁守中，他台北市长两届，尤其第二届还有姚文智，他都能赢下来，蛮厉害的嘛。那他在台北市长这八年的他的圭臬、他的信念座右铭是什么？公开透明，就这四个字而已。那时候还没有理性、物质、科学哦。公开透明，我所有东西对不对？开会七点半哦，所有开会记录我都同步上网，我都记录，然后什么东西都要求你们在外面见厂商都要怎么样？哎，结果不对呢，怎么小牛是他之前身边的人啊？小牛、大雄、学姐、黄静，他们三个是一组的啊。就现在大雄也离开了，对不对？然后小牛自己跑去当传播公司。他讲的这个话，他能讲，我们不能讲。我们没看过，他看过啊。那个会面的次数，啊、相信绝对超过一只手指头可以算出来的次数。现在撇清说他跟沈庆金的关系，金华城的关系好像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这绝对不可能。沈庆金。他待没有很久哦，都看过了。沈庆金他不是大卫考伯菲，他可以穿墙进来啊，他是跑到市府去的。那你又是在那个金华城，他希望，因为沈庆金一开始市府没有答应嘛，从郝市长到现在，然后后来希望柯市府让他说，哎、欸，你把392提到560、560到840，所以有利害关系，对不对，宝杰哥？所以这个有利害关系的一个大老板来了，不是不能见，就像刚刚淑慧讲的，有 SOP 嘛。何况你要求就是跟所有台北市民讲说，我是最公开、公开透明的，透明结果没记录。然后呢，北市这是金华城哦，北市科那个到现在为止也我们都讲了哈，就怪怪的。然后他要去攻防嘛，到时候不一定有罪嘛，无罪推定。可是你的那个北市科的16、17、18啊，17、18你给星光人寿啊，星光是吴欣怡，我们大家都知道，吴欣怡又是你的副手，又是不分区立委，那你也就是怎么讲，瓜田李下，你不要跟他有什么来往。我觉得最怪是袁大说，我根本没有开会，你哪跑来这个会议记录来？我就讲同一件事。那袁大讲没有开会，他说四点才来，你这边会议是两点。他说我没有讲建议北市科要拆标，结果你说有，那就把资料拿出来看吧。对啊，没有录音啊。所以你说你公开透明，那没有录音，其实柯文哲有解释哦，他有讲，我们要听他讲。他说啊，那个是厂商，他又不是我的下属，又不是公务员，所以我们请他来，他是可能潜在的投资者，我们看他要不要。那这种时候不好意思给他录音。好，那这个讲法看起来就是说厂商他不好意思录音，这能理解。但是你以前2014上来当台北市长的时候，大家的感觉是你柯文哲就是完全的公开透明。你从早上七点多坐公车，你连坐公车记者来拍，然后到市政府你去吃个什么，你骑脚踏车什么都知道嘛。所以市民对你，然后你开会我没有看到没关系，你上网看，哇，都通有公布，阿北好棒。所以这个时候发现说平常的这些上班下班的琐事都很公开。可是这个可能会，哎、欸，现在目前法律有问题，有利益的时候，你没有录音，你没有公开，他的关键时刻就不见了。那宝杰哥，对，关键时刻，我们节目就在关键时刻嘛。你这种时候，如果你能拿出那个录音，证明北市科是这个之前袁大人说他建议拆标的，你不就没事了吗？但袁大否认，你又拿不出证据，那不就又变成罗生门？那今天说实在的啦，哈，今天所有的事情也不是说我要用那么高标准去要求柯文哲，是柯文哲自己立下的一个他立下了一个标准嘛。我当市长就是公开透明，我当党主席就是理性、科学、务实。结果现在两边看起来都没有达标的时候，我就说最后不管法律上有没有问题，说不定司法攻防到最后都无罪哦。人设上造成他自己卸任的形象破灭，这个事情对他以后选2028会是一个很大的伤害。政治观点、独家内幕、国际趋势、财经焦点。
重案解密，火线搜起，全方位爆内幕，话题不设限。我是张兆和。周一到周五关键时刻，周六周日决战关键，等你来上线。